命了，是不是？快上来，快上来，快上来！听说山上的冰凌花现在都开了，咱们今天上的这个山不知道有没有，一会儿要是有的话，给大家拍点冰凌花看看。今天来的这个山也是比较陡，有好多人都已经掉队了，爬不动了。现在山上这个阳坡的面雪都基本上已经化的差不多了，终于是登顶了。看看这个悬崖有多陡，看到没？哎呦，我都不敢再往前了啊！现在还有挺多没爬上来的呢，都已经是掉队了啊。有叶了吗？哎，你就现在给它采回家啊，插水里几天，它就打骨头就开了。就能开。你看这是骨头，这个叶都伸出来了。这开出来老漂亮了哈。粉色。对，粉色的。现在有一个花的那个。是吧？这是映山红。红杜鹃，确实是跟家里种的那种杜鹃有点像哈，那个叶，对，确实有点像。这就是野生的那个杜鹃花呗。然后我们这儿都叫它映山红啊，开起来的时候老漂亮了。这个山就是我们村隔壁村的后山啊，离着这个村并不远。我不知道啊。你看往下瞅，我往下瞅怎么迷糊呢？啊，我没事，我往下这个悬崖下面一瞅，我都迷糊，感觉有点晕，还想离得远点。你离得远点吧，我别掉下去，你把我再拽下去。哎，干啥？不要命了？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点儿！你不要命了是不是？快上来，快上来，快上来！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，上来！看着没？这个底下这片卷柏特别多，我们就是奔它来的啊。这就是卷柏，它也叫九死还魂草，它的生命力特别的顽强啊。在冬天的时候，它的水分少，它就这个叶子全变成这种黄色了，像枯萎了，像死掉了一样。但是等到春天的时候，这个季节以后，雪开始融化了，水分开始多了，看它底下没，就开始变绿了，它就会把这个水分重新吸收到它的叶子里，到时候开了，像菊花一样，特别特别的漂亮啊。这个卷柏拿回家以后做盆景，那是相当的带劲的。摘一颗回家，呀，给它带回家。上面多吗？上面多不多？有石尾，你在顶上不好弄，你就扔下来，扔下来我帮你弄，小心点啊！这就是石尾啊，一根一根的都给它采回家，回家以后可以泡水喝了。像上这种石拉山呢，基本上就是来采这个石尾草，还有卷柏的啊，别的东西它也不长。像这种东西呢，只长在这种石头比较多的地方。这点石儿也不错，这么大片儿，看大不大？这个更大，好大呀！给它采回家，你在上面慢点儿，滑。这一片的映山红树还是挺多的，大家关注我视频，等过几天带大家来看这个映山红啊，开的满山就是粉的噜的，可漂亮了。下山准备回家了。给大家看看，这是我采的石尾草。只要是天暖和了，在家就待不住了。现在上山的人也越来越多了。到家了，来采的茶都给它放这个棚子里面，这个案子上晾上。这还有之前晾的花手绒，这是以前采的，冬天的时候采的。我媳妇儿给它拿出来晾晾，怕捂了。现在都已经干透了，没什么事儿啊。像这个茶晾完了以后，再给它挑一挑。这个季节上山唯一的一点就是太湿了，太遭罪了啊！这个裤子和鞋老容易湿。然后上个视频的时候，有的朋友就建议我说是穿水叉呀，或者是穿那个他们就是打鱼用的那个啊，那个不行。那上山的时候爬山的话，你爬不动。再一个里面会不透气儿，会出很多的汗，特别比这个湿了还难受。像我家这门口呢，每天都会接很多的水，就是准备我每天上山回来以后洗漱用的。哎。先泡泡脚吧。之前我看到我的评论里面有挺多朋友都挺羡慕我们这种生活的，说想来找小伟一起体验一下这种生活。其实这种生活呢，你偶尔来体验一次是可以的，但是像我们每天都是这么过的话，就觉得有的时候也挺辛苦的，反而更羡慕你们城里人那种上班的那种生活，可以用早八晚五来形容吧。给我的感觉就是你们那种生活就是比较省心吧，不像我们这种生活就是感觉好像是今天你要是不上山就是没有收入，没有收入的话，感觉今天就在混日子一样，是吧？其实我还是挺羡慕你们那种生活的，但是以前我也有过机会，但是我没有珍惜，还是选择了自己回家来跑山儿。好了吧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哦，拜拜。